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第一线，我是韩飞。今天是美东时间7月27号，星期一。今天首先关注美伊战场已经连续第3个夜晚没有传出双方发动新一轮的攻击。美国驻联合国大使沃尔兹证实，川普总统正在为外交谈判留出一点空间。伊朗高级官员则宣称，只要美军继续暂停攻击，伊朗也会停止行动。但与此同时，美国内部正在出现一场新的争论。美国中央司令部司令布拉德·库珀据报认为，围绕霍尔木兹海峡的持续轰炸已经接近效益上限。如果川普总统决定恢复大规模作战，才有可能集中打击目前剩余的大约20%的既定目标。共和党参议员约翰·肯尼迪则警告，现在结束伊朗行动将是一个巨大的错误。另一项可能出动数千名美军进入伊朗核设施夺取浓缩铀的方案也开始引发讨论。即将在周二访问白宫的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则坚持，伊朗政权必须倒台或者被削弱到结束核计划的程度才可以。目前，美伊战火虽然暂时停下，但是霍尔木兹海峡和曼德海峡的船流量仍然处在极低的水平。这也意味着外交窗口虽然似乎已经重新打开，但是军事升级的选项还在，航运市场也还没有人相信危机已经结束。在俄乌方面，罗马尼亚在短短3天之内连续击落3架侵入领空的俄军无人机，并且召见俄罗斯大使。另一边，美国和乌克兰正在讨论向莫斯科提出一份空中停火的方案。而就在外交窗口重新打开之际，俄罗斯攻击造成的平民伤亡仍在增加，一艘此前遇袭的国际运粮船也在敖德萨附近沉没。最后来关注中国，中共今天公布的工业利润数据表面上仍在增长，但是汽车行业利润却大跌近20%。与此同时，美国司法部的公开记录显示，2025年与中共政府以及中国香港私人实体有关的在美外国代理支出合计已经超过1亿美元。甘肃双石门景区周日又发生致命山洪，官方通报10人遇难，23人受伤，但是幸存游客表示，实际灾情可能更加严重。如果您是第一次收看我们的节目，也欢迎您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是隶属于总部位于美国纽约的国际媒体，聚焦全球的重大新闻，并从美国视角出发，带您掌握局势的最新变化，以及新闻背后真正值得关注的影响。也邀请您点赞、分享，并打开小铃铛。我们马上开始今天的节目。首先来看美伊局势。过去这个周末，美军没有恢复对伊朗的夜间空袭，伊朗也没有再次攻击周边驻有美军的国家。换句话说，在经历连续13个夜晚的打击之后，美伊双方已经连续第3个夜晚按下了暂停键。而目前最重要的新变化是，美国第一次比较明确地说明暂停攻击是为了什么。美国驻联合国大使麦克沃尔兹周日在接受福克斯新闻采访时表示，川普总统正在给谈判留出一点空间。美国政府一名高级官员也表示，川普始终更倾向于通过外交解决问题。但是，伊朗如果拒绝认真回到谈判桌前，美方已经让德黑兰看到了后果。伊朗方面也释放出了相应的信号。一名伊朗高级官员对路透社宣称，德黑兰仍然遵循所谓的以攻击回应攻击的原则，只要美国停止攻击，伊朗也会暂停军事行动，而且这一立场已经转达给了美方。不过，这名官员同时宣称，伊朗内部对这次停火的怀疑多于乐观。不少人认为，美方的暂停更像是一次战术调整，而不是政策出现根本的转变。所以，对目前的局势，准确地说，美伊双方只是暂停相互攻击，为阿曼等斡旋方争取时间。而核计划、霍尔木兹海峡通行安排以及美国对伊朗的海上封锁都还没有真正解决。更加值得注意的是，有最新报道进一步披露了川普决定暂停攻击背后的军事评估和决策过程。Axios 新闻援引2名了解情况的消息人士报道说，美国中央司令部司令库珀曾经向五角大楼、参谋长联席会议和白宫建议停止目前围绕霍尔木兹海峡的轰炸。库珀认为，连续2周的打击已经大幅削弱了伊朗攻击船只的能力，原先划定的目标也大部分轰炸完毕，因此目前针对霍尔木兹海峡的轰炸已经接近了效益上限。
不过，如果川普总统决定恢复大规模作战，美军才可以集中打击实施怒火行动中剩余大约20%尚未遭到攻击的既定目标。报道指出，库珀和其他顾问提出的建议影响了川普周五暂停对伊朗发动打击的决定。消息人士指出，在周五和高层顾问会晤之前的几天里，川普一直倾向于恢复大规模的作战行动。但是，川普总统的想法在周四晚上开始发生转变。到了周五，川普最终决定暂停轰炸霍尔木兹海峡，并为外交谈判留出时间。路透社也援引一名美国官员表示，过去2周的行动已经基本完成了预先选定的目标清单。如果要继续进行大规模打击，就必须重新评估目标、作战收益，并且保护美军和盟友所需的弹药储备。与此同时，《华尔街日报》援引美国官员的消息指出，美军原本已经准备在上周五发动一轮密集的打击，行动可能持续2个星期。但是，美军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丹·凯恩上将也曾经向川普总统提醒，持续作战会进一步消耗美国在中东部署的防空拦截弹。但是，川普总统否认弹药库存正在限制美军的行动。沃尔兹也表示，美军拥有完成任务所需要的一切。他同时承认，川普政府上台时接手的库存情况已经比较紧张。不过，美国正在采用成本更低的新型武器，并且扩大生产。所以，这2种说法放在一起看，比较稳妥的结论是，美国并没有失去继续作战的能力。但是，如何在伊朗战场、乌克兰援助和印太威慑之间分配高端的拦截弹，正在成为华府必须认真计算的战略问题。而在美国的舆论场上，另一项更加激进的潜在方案也开始引发讨论。纽约邮报援引一名熟悉军事规划的消息人士以及多名安全专家报道说，美国军事规划人员据称正在研究出动数千名的美军进入福尔多、伊斯法罕和纳塔兹附近的搞山地下核设施，寻找并运走伊朗的浓缩铀。按照报道的叙述，这项行动不只是派出一支小规模的特种部队，美军可能需要先控制核设施周边的道路、领空和隧道的入口，排除地雷和爆炸物，并且建立通往机场的安全运输路线，再由特种部队进入地下设施。退役美国陆军中校罗伯特·马金尼斯随后在福克斯新闻发表文章指出，如果报道中的方案属实，这就不是一次突袭，而是一次暂时性的入侵，因为美军必须在敌对领土上控制大片区域，而且伊朗已经知道可能遭到攻击的地点，行动缺乏突然性，也没有明确可靠的撤离时间表。因此，与其冒险派兵进入地下设施，他主张封闭相关入口，持续监控，并且在伊朗试图重新开启设施时再次发动空袭。与此同时，共和党参议员约翰·肯尼迪周日在 CBS 节目中代表了另一种强硬但是反对地面战的立场。面对 CBS 民调显示，67%的美国人希望现在就结束冲突，肯尼迪表示，如果美国就此撤出，将是一个巨大的错误。他主张应该进一步收紧伊朗的石油制裁，维持海上封锁，并且考虑轰炸搞山。但是他同时明确表示，不支持向伊朗派遣地面部队。那么，如果综合目前公开的信息，美国的决策圈可能正在评估3个层次的选项：第一，维持停火暂停，为外交争取时间；第二，如果谈判失败，对剩余目标恢复大规模的集中空袭；第三，研究进入核设施夺取浓缩铀的高风险地面行动。目前，美方正在执行第1项，而后面2项则构成谈判一旦破裂之后可能重新摆上桌面的军事选项。那观众朋友们，您怎么看现在的局势？这段暂停轰炸的窗口究竟代表局势正在降温，还是更像暴风雨前的沉寂呢？您更认同美军应该恢复集中空袭，外加海上封锁，还是应该派兵夺取浓缩铀呢？欢迎在留言区分享您的看法。而就在川普总统暂停空袭的另一边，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则对伊朗画出了一条更加强硬的终点线。
内塔尼亚胡周日在接受福克斯新闻采访时表示，这场战争只能在2种情况下结束：第一，伊朗政权倒台；第二，伊朗政权被削弱到必须结束核计划的程度。他强调，无论有没有协议，伊朗都必须结束核计划。而美以此前的打击已经让伊朗的核项目倒退了好几年。内塔尼亚胡同时表示，即使美国不立刻恢复大规模的空袭，他仍然支持川普总统目前的做法。但是如果伊朗直接攻击以色列，或者再次通过代理人发动导弹和无人机袭击，以色列将会做出非常强硬的回应。预计内塔尼亚胡将在周二前往白宫和川普讨论伊朗问题。也就是说，未来48小时的关键不只是伊朗会提出什么条件，还包括川普总统能否在美国希望争取外交出口、以色列要求彻底清除核威胁，以及美军必须维持全球战备之间找到一个可以执行的方案。不过，无论政治谈判如何推进，航运市场已经给出了最现实的答案。现在似乎还没有人相信危机已经结束。航运数据公司 Kpler 在周一公布的最新数据显示，周日只有11艘的大宗商品船通过曼德海峡，创下了数月以来的最低水平，其中只有7艘是邮轮。而在霍尔木兹海峡，整个周末每天通过的大宗商品船都不到10艘，周日只有7艘船通过，周六更只有3艘，而且都关闭了船舶自动识别系统。值得注意的是，一艘悬挂香港旗、装载大约200万桶沙特和阿联酋原油的超大型邮轮，已经通过曼德海峡，准备前往中国宁波。这也是在胡塞武装发出封锁威胁之后，第3艘驶出红海的中国相关超大型邮轮。这也再次被认为是中共和伊朗、胡塞武装等势力有深度勾兑的佐证。那么总结来看，虽然现在少数船只还在冒险通行，但是2条关键的能源通道实际上都远远没有恢复正常。市场对此出现了2种完全不同的反应。一方面，因为美伊停止互相攻击，周一的亚洲交易时段，布伦特原油一度下跌超过6%，降到每桶90.58美元。美国西德州原油也降到了83.51美元。而另一方面，曼德海峡的船流量却在继续下降，这也说明市场正在压住美伊不会立刻重启空袭，但是航运公司仍然不愿意拿船员、货物和价值上亿美元的邮轮去赌。分析认为，这也是伊朗和胡塞武装把海峡当作政治筹码，给全球经济造成的直接代价。真正的降温不是双方连续几天不开火，也不是油价暂时回落，而是商船可以不受威胁地恢复通行。只要这一点没有实现所谓的外交窗口，就随时可能被重新关上。接下来我们转到俄乌战场，就在美伊暂停战火之际，俄罗斯和北约之间的空中摩擦却出现了新的升级。罗马尼亚国防部在周日表示，一架 F-16战斗机在黑海上空击落了一架侵入罗马尼亚领空的俄罗斯无人机。无人机被击落的位置位于沿海城市苏利纳东北方向大约12公里，残骸落入了领海，没有造成人员伤亡。值得注意的是，这已经是罗马尼亚在3天之内击落的第3架无人机。而在这之前，俄罗斯无人机虽然多次进入罗马尼亚的领空，甚至有残骸落到境内，但是罗马尼亚军方一直没有真正的开火。直到上周五，罗马尼亚才第一次击落一架无人机，随后在周六和周日又连续采取行动。罗马尼亚方面已经确认，周五被击落的是俄军经常使用的沙赫德型无人机，另外2架的具体型号仍在调查中。罗马尼亚国防部统计，从俄乌战争全面爆发以来，俄军无人机已经累计33次未经许可进入罗马尼亚的领空。罗马尼亚总统尼库绍尔丹表示，俄罗斯持续侵犯罗马尼亚的领空，也就是侵犯北约和欧盟的领空，这是不能接受也不能容忍的。罗马尼亚外交部已经召见俄罗斯大使，北约则表示正在调查最新事件，并和成员国加强地面防空拦截能力。
这3次击落行动释放了一个相当清楚的信号：北约东翼面对俄军无人机的越境，正在从过去的追踪、警告和回收残骸，转向了直接的拦截。虽然这些俄军无人机的越境是不是属于蓄意的攻击，无人机的飞行路线还有残骸落点都还需要调查，但是当同类事件在3天之内连续发生，莫斯科就很难再把每一次的越境都轻描淡写地解释成所谓的偶然。而就在北约东翼提高警戒的同时，美国和乌克兰正在讨论一项新的空中停火方案。一名乌克兰的消息人士向路透社透露，乌克兰和美国官员已经讨论向俄罗斯提出停止空中攻击的建议，来作为新一轮和平方案的一部分。乌方过去曾经向普京提出停火，但是遭到拒绝。现在有官员认为，乌军对俄罗斯能源和后勤设施的持续远程打击，正在增加莫斯科接受谈判的经济压力。对此，克里姆林宫发言人佩斯科夫周日回应宣称，目前还不清楚相关报道有多可信，因此评论为时过早。俄罗斯是否接受任何新方案，要看方案是否所谓的符合俄罗斯的利益。分析认为，这表明莫斯科仍然把是否停止攻击当作换取条件的谈判筹码，而战场上的代价还在继续累积。乌克兰方面表示，俄罗斯周末对基辅、哈尔科夫和扎波罗热等地发动导弹和无人机袭击，造成至少2名平民死亡，多人受伤。基辅一栋高层住宅附近起火，至少3人受伤。另一项最新消息是，悬挂几内亚比绍旗帜的国际货轮金狮号周日已经在敖德萨附近沉没。乌克兰港口管理部门表示，俄军袭击造成9名船员丧生，另外8人获救，而俄罗斯方面至今都没有公开回应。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预计周二在华盛顿与川普会面。分析认为，这次会谈的一个重要看点就是美乌能不能把停止空中攻击设计成可以核查、可以追责，而且不会让俄罗斯利用停火重新集结兵力的具体机制。和平当然值得争取，但是如果没有监督和违反协议后的代价，停火也可能只是让侵略者获得下一轮攻击的准备时间。再来关注中国经济今天公布的最新数据。中共国家统计局在周一宣称，6月份规模以上工业企业利润同比增长 15.1%。这个数字看起来不低，但是和5月份的 21.1% 相比，增速已经明显放缓。而分析认为，这还是中共官方在美化过后的数字，企业真实的盈利状况可能比官方数据反映的更加低迷。而问题在于，这份数据呈现出非常明显的冷热分化，出口和工业生产仍然在支撑整体数字，但是房地产、消费和与内需密切相关的行业则依旧比较疲弱。其中，汽车制造业上半年利润同比下降了 19.5%。而中国汽车销量在6月份已经连续第9个月下降。换句话说，即使中共通过补贴、价格战和出口，把产量和部分工业数据维持在高位，但是企业实际赚到的钱以及中国家庭愿不愿意消费却是另一回事。路透社分析认为，中国经济的表现正在进一步的分化。能够依靠海外需求的制造业表现相对坚挺，但是依赖国内消费的行业却继续承受压力。而投资者现在正在等待中共政治局在7月底的会议，来观察北京是否会推出新的刺激措施。但是分析认为，中共过去几轮政策往往更偏向生产端和国有部门，而不是直接改善家庭收入和社会保障。如果这个结构不改变，更多产能最终仍然要挤向海外，既加剧贸易摩擦，也无法从根本上修复中国内部的消费信心。而就在中国国内消费仍然疲弱的时候，美国最新公开的一组数据则揭示出中共以及中国的相关实体为了影响美国的舆论和政策，投入了多大规模的资源。福克斯新闻根据美国司法部外国代理人登记法的申报资料统计，2025年中共政府来源的实体在美国申报的外国代理相关支出接近8000万美元，而名义上为中国和香港的私人实体申报支出则超过2000万美元。
除此之外，还有数百万美元是根据美国国会的游说披露法另外申报。而这些数字还不代表所有的中共对美国影响力活动的支出，这些仅仅是美国法律要求公开登记之后，外界目前能够看到的部分记录。其中，美国司法部的记录显示，有5家和中共相关的媒体机构以外国代理人的身份在美国活动。中共央视、新华社和中国日报都与中共政权有直接关系。星岛新闻集团虽然属于私人企业，但他们的报道立场也长期受到美国研究机构的关注。其中，外国代理人登记法文件显示，仅仅从2025年2月到11月，央视就向旗下的美国英语电视网络 CGTN 美国提供了6680万美元的资金。美国司法部认为，新华社等机构发布的内容，目的就包括了影响美国公众和决策者对美国政策以及外交关系的看法。此外，目前还有7家中国公司维持外国代理登记，包括华为、京东方美国公司、长江存储、海康威视等。美国国会的游说记录还显示，被五角大楼列入中国军事企业名单的腾讯，从2025年以来，已经在美国投入超过1000万美元的游说费用。中共驻美大使馆对此回应宣称，中共推动的是正常公开的经贸、教育和文化交流。但是，分析认为，正常交流和国家影响力行动之间，并不能只看北京如何命名，而是要看资金来自哪里，接受谁的指示，传播什么内容，以及是否试图改变美国的公共政策。尤其是当中共的国家媒体被美国制裁的监控企业，还有和中共军方有关联争议的科技公司，同时在舆论、商业和政策层面投入资金时，美国社会有必要知道究竟是谁在为这些信息和游说活动买单。而在中国大陆，最近的天灾人祸还在不停地上演。7月26号周日下午，甘肃省定西市渭源县双石门景区因为上游短时间强降雨，突然发生山洪，大量正在河谷附近露营、自驾游的游客来不及撤离，车辆被洪水冲走。截至周日下午6点，中共官方通报，山洪已经造成10人遇难，23人受伤。中共应急管理部宣称，已经针对甘肃启动防汛4级应急响应。但是，幸存游客披露的情况比官方数字更加令人担心。一名刘姓游客对大纪元表示，事发时山上可能有200多人，而大雨只持续了约半个小时，洪水就突然冲进了山沟。他本人和同行者因为在较高的位置而逃过一劫，但是停在下面的车辆被大量的冲走。这名游客还表示，事发时现场大约有60辆车，但是最后只出来了10辆。他亲眼看到有人被洪水冲走，而且认为实际的遇险人数可能不止官方公布的数字。另一名游客也表示，景区在事发前没有及时发出预警。那虽然这些说法我们目前无法独立核实，但是现场画面显示，大量汽车被洪水冲到一起，车身被泥浆包裹，这至少说明事发时河谷内确实聚集了相当数量的游客和车辆。对此，评论也指出，暴雨可能是自然形成的，但是预警有没有及时发出，危险区域有没有管起来，灾后数字是否公开透明，却取决于政府的管理制度。现在中国大陆发生的种种灾情，到底多少是纯粹的天灾，多少是人祸加重的，持续引发外界的质疑。以上就是今天的新闻第一线。如果您认同我们对国际局势的梳理，也欢迎您把节目分享给更多朋友，并在评论区告诉我们您最关注今天的哪一项新闻。您的每一次按赞、订阅和留言，都会帮助更多人看到这些重要的消息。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时间再会。